今天为大大姐们邀请在社区大学开设写作班还有读书会的郑美丽老师。老师您好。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好。今天老师再度为大家来介绍艾雅女士的这本《安静的烟火》。这本书里面谈到了好多的树花那每一个植物对于艾雅女士来说，她的生活生命当中都有不同的意义。老师是说今天还在为大家谈到的是花。上一集我们聊到的是家门之树，但是另外有一篇我觉得一定要介绍，因为我画了好多我的书上面画了很多朵花，我表示我非常喜欢这一篇。这一篇叫做花记录。花记录，花，然后一个顿点就是其实他写了他的几个重要的生命阶段里的花他第一段他写的是他的父亲，他说少女时候他的父亲的家并没有花，因为父亲是一个比较严肃的人不大喜欢这个花花草草对，所以他的是一个让他很想要逃离的一个家。等到他父亲年纪大了之后呢，他却开始很认真的种花了。不种则已一种就种的很有这个父亲的这种强势的这种感觉。哇！有包括这个种了这个椰蛋红、圣诞红、软枝黄蝉等等鸟罗就是。那他自己从他那个父亲的家好像逃出来的时候他说婚后他自己也有一段时间，因为他先生身体不好，所以很奇妙的是他家里面的花不开花。他说有的人会说好像这是有些懂命理的人会说这是盆栽，可能跟运势有关。其实他种过蛮多花的，但是他先生过那个生病的时候，他的花竟然不开。然后很奇怪其实我们也不是要讲些什么玄妙的事情啦但是有时候这个人因为植物是非常敏感的，他们会感受到主人就是人的这种气息所以为什么我们植物也可以带给我们很美好？因为也许我们有什么我们可以跟植物讲话，我们可以传递一些能量给植物，植物也可以给我们很好，帮我们转换。所以为什么说那个一叶白头这是真实的，然后植物也是一叶都枯死了它曾经真正的发生过。那他说邻居就曾经有个老奶奶她壮年的儿子突然过世那他的那个老奶奶的花也全部都死光。对，所以但是他当然艾雅就是说有可能他当时心情也没有心思再去照顾这些植物了。对所以这一篇花的记录他写的是这个植物跟人的这种情感当你的状态其实有时候看看我们的家屋，看看我们的居家环境我们对植物我们有没有心思去照顾，其实也反映我们自己的状态。对所以他讲到他几个生命这个阶段中的这个跟植物的关系爸爸很严肃所以不要有这些花花草草，所以后来他自己开始有了自己的家之后，就会喜欢种了好多的小花小草可是先生生病的时候，他也是没有心思在照顾了。同样的故事也发生在他邻居的身上所以他现在有时候他也会走在这种小街小巷里面会寻幽访胜，会去看一看别人家的这些花花草草那也许也会有一些作家的想象力在发挥吧。这个家是一个怎样的家这个经验我很喜欢走进那些小街小巷那你就会发现有些人的阳台真的是绿意盎然或者是非常的缤纷但有一些呢就是有植物可是却枯死了那我就感觉到也许他曾经很有一些梦想或期望但是最后可能是没有心力去照顾或者发生了一些事情好，我们稍待再请梅迪老师为大家来分享咯。今天为大姐们邀请在社区大学开设写作班还有读书会的郑美丽老师，要为大家介绍的是艾雅女士的这本《安静的烟火》。今天谈的是花
对花的记录，谈到了跟他父亲相关联的花啦，还有他自己生活当中因为花而有的一些的经历了。对，他提到在他先生过世的那几年，很奇妙，他就种了好多好多都是白色的花。哇！他在想一定是潜意识里面反映了他的一种心境吧。那当然是很大的打击哈。好，不过他文章里面也有在提到。他说花如其人面面不同，心心不同，每一种花不同的颜色不同的性格。有一种花叫翠如丽。这种花其实有时候路边我们都可以看得到，有时候粉紫色的、粉红色的都有。它的叶子薄薄的，很像蝴蝶一样，不同颜色的蝴蝶非常漂亮。可是翠如丽的生命很短。它是好像短命的蝴蝶，它其实真正的生命只有一天。一天啊，一天。哇，对，所以有时候我们去思考这非常有趣他说他自己平常5点就会醒来了那在阳台呢，就是会发现翠如丽也是这种早睡早起的花。好像清晨即醒。可是到了晚上8、9点他就开始也8、9点他自己已经倒头睡下的时候，他发现翠如丽更加奋力的绽放。因为他这一天他最美艳的功课就是要在那个时候绽放。虽然说他的翠如丽的生命不是很长而且你看他真的有点柔柔弱弱的样子可是他真的很美，有一种好像要飞翔的那种，好像像蝴蝶一样那种感觉。所以他提到这个翠如丽的花我常常看到翠如丽，但是我不知道它只有一天的生命。读了这一篇文章我才知道，然后我就更珍惜每次遇到翠如丽开花的时候，我就觉得是这么样最美的短暂的生命，可是它却绽放给我们看了。所以其实油花也可以看出人生的意义对，那不同的花啦，因为有时候像日日春这样的花，你就会觉得哇，它很平易近人可是它会带给你快乐。然后玫瑰花，我每次经过花园，如果遇到玫瑰花，我一定凑上前去深呼吸因为玫瑰花的香味真的是实在太美妙了。那当那个栀子花，我就好想要采一朵因为小的时候我们有种那栀子花那洁白的然后香气真的是我觉得香气是非常难以描述的可是这些都是真实存在。像我自己目前还是有一点忙碌也没有办法好好照顾植物。那这时候我就借着这个注意和观察我经过的地方有什么植物。那有时候我会拍照然后现在有一个很有趣的 APP 你可以拍的这个照片，你就可以知道这个植物的名字所以又可以增加我们的知识所以我觉得拍照然后又带给我们生活很多的乐趣。所以各位大哥大姐，如果也可以真的从生活中去找到大自然找到花跟树也可以约朋友一起去欣赏。也可以找到生活的乐趣，真的给自己另外一种不同的退休生活了。对，或许你过去从来没有去注意到，或许从今天开始走出家门，或者你家阳台吧，或者你家附近的公园了今天非常谢谢在社区大学开设写作班还有读书会的郑美丽老师，为大家介绍了安雅女士的这本《安静的烟火》。今天为您谈到的是花的记录，每种花它的对作者的心情了。今天非常谢谢郑美丽老师的分享，谢谢你老师。谢谢。